来，我这台车会麻，我发现加啦，哇！安尼这甲锁安尼唔对呢，你看螺丝帽去麻出来啊！啊，你把它合起来，螺丝帽就好啊。所以它就是这样子嘛，你再麻，对不对？对啦吼。安尼使我讲，你迄个啥？你因为我之前这嘛咧麻用点，你帮我看这啦。螺丝帽你帮我去内底拣一粒好啊。因为这牙这我无啥会晓讲，你看这镜头。应该是收不完吧？无扣漏位啊，啊就收不完扣漏位啊。啊，你帮我撒一粒好啊，系安尼。对啦。我想奇怪，一直麻，不知你麻啥小啊？左右麻。小啊。哎，无要紧，先等到冷好啊，都知影就好啊啦。哎呀，知影这个就好啊。啊，这边唔知，啊这边应该是，安尼你不然有这边线帮我顺就好啊。好啊。系啊。你这防松螺丝应该是对啊。我想奇怪哦，可能连咪叫麻出来，麻出去。来，后来这个师傅帮我拉下来，他知道原因的。他这个螺丝太短了，你看过去的时候，它还有那边厚度，事实上螺丝帽就只有吃到2牙而已，会太短，所以这个螺丝要再找长一点的。麻烦你。来，我们把它找了一个长一点的，这样过去就好了。你管它形色啊，是安怎？系啊。哎，安尼较袂走位的。你这盘哦，做安尼算一掰，你如果太长，这边要安装不好用。哦，长的部分先把它锁好，固定上去。它原本就是那个螺丝跑掉，也被人家那戳。哦，这2颗螺丝看似简单，在锁非常难锁。来，波径袂老的哦，然后你看现在这样在摇哦，安尼就对啊。所以这进程伤短啊，你看，安尼唔则对，不会摇。你看这无差多缩一这往那咁样长去，你知影？感谢宏伟汽车老板。